先请桂明委员了解一下，就是说，什么样的这个营运计划、人力什么什么都没有，然后就直接一个口头的承诺。然后之前也看到荒腔走板，是说记者你编译啊，都是用什么日薪去计算的，就是我临时先把你人力先扩充出来，凑起来看起来漂亮，然后这样子就先过了。对，过了。对，我觉得这整个事件呢，其实民众的眼睛是雪亮，他是不是按照一开始的时候要中天观台的时候那个剧本的演出？我们从现在事实上面验证，的确就是他就是按照剧本演出。刚才有志的这个形容词，我觉得非常非常好，他用停车场当成一个例子。我们讲说民进党呢，他最跟国民党还有其他的党最大一个不同的地方呢，就是强取掠夺啊，所以他可以先，他要这个东西的时候，他先把你整个踢出去，踢出去完之后，他内部再来讨论他到底是要谁要能够进驻，在过程当中呢扑朔的迷离。那我只能够讲说，中天真的是劣势了啊，因为呢，因为监督政府的关系，所以呢，民进党政府完全不在乎老百姓的权益。尤其我刚刚听到那个副主委在提到的时候讲说，这四大的因素里面有一个，其中一个是消费者的权益。对，我记得那时候在讲中天观台的时候，我们也有举出来，看中天新闻的民众有多少，那个比例其实相当相当高的。也有消费者的权益啊。所以如果你今天是考虑到消费者的权益，那么华视的他的收视的一个情形跟中天的情形，你不难道是应该把两个，通常我们在讲说你修法的时候，你都把各个东西各个适当的候选人都把它排出来之后，说你各个标准里面比较之后它是什么样的情形。所以我还先不去提到它的这个财务结构的部分，我只有单纯的从消费者的权益，然后我们讲说从公共利益上面来讲，为什么今天华视是比较具备公共利益的，然后为什么是对于节目的多元性上面来讲，华视是优于中天，或者甚至是环宇，或者是其他的单位的。到目前为止，我们看不到任何的理由，他能够明确的说明。更何况呢，我们刚刚听到他讲的部分呢，我们知道，在他讲的时候呢，他事实上他是没有办法说明，也就是因为他没有办法说明，所以他怎么样子解释呢？他说，如果大家学，尤其学法律的人，你听到的时候，你会知道说，他就是把责任推给系统业者。他说，这个是系统业者是他们之间的这个，所以他用华视在他的这个审议过程当中，他用的是什么？是利害关系人。也就是说，他说他不是一个当事人，他是利害关系人，他跟系统业者的配合，所以是系统，因为系统业者的关系，所以今天华视他能够出现。可这个就像刚才有志用的这个形容，大家如果用有志的那个例子来看的时候，他就非常非常的明显。你今天把 Porsche 拿搬出去之后，你现在没有办法合理化你今天用另外一个这个二手车然后进驻到这个停车场，你讲不出任何一个理由，就讲说这个是停车场管理员，停车场他跟这个他自己的事情，所以我只监督。可他另外听到一个用词是他讲说他将来要用行政监督，他要用行政监督。有没有 NCC 他是一个独立的单位，他可以用行政监督的部分去补全。你当然没有看到任何一个公司他在讲说他要不要决定投资的时候，是说这个人他在承诺说他所有东西都没有到位，他只是承诺说我要增加多少员工，然后我要继续投入多少钱，然后你就会说因为他承诺了，所以我觉得他是一个对的人。你反而应该去看的是说他的整个的经营的团队，他到目前为止他过往的表现的情形，他是不是适格，这个才是专业。如果你今天 NCC 真的是一个独立机构，你真正的是考虑到消费者的权益的话，你绝对不会做今天这样的决定。所以我们今天看到所有的东西荒腔走板，这也就是难怪在刚才新闻开始之前，我们看到外面有巨马，然后里面严阵以待。为什么会有这样的情形呢？就是他今天在开这个记者会的时候，其实他自己也觉得他讲不出一个所以然出来，心虚吗？他心知肚明，他讲不出一个所以然出来，所以主委也不敢到场，然后副主委他讲的结结巴巴，然后外面呢又必须要有巨马，他围挡，他担心任何可能造成的一个情况。我觉得这个真的是，我觉得是一个败笔，尤其他选在今天呢、今天不是那个美国国务院公布人权报告，人权报告吗？那基本上面来讲，我们讲说第四台监督政府，这个是一个人民知的权利，而且是一个真正有权利知道事实真相，就是人民需要透过这些的网络、这些的媒体、这些电视上面的新闻的报道，才能够知道现在的一个情势。那把这样的情形单纯的因为他监督政府，所以他就把这个东西把中天砍掉，
这个就是侵害宪法上面保障人民的基本权利。所以我们看到说连宪法违宪他都敢做了，那更何况是说今天只是单纯的一个承诺，然后找了一个财务上面不健全，需要全民的投入，需要有其他的这个财务的规划等等，这个要怎么样子说明他刚才合理化他的试点，他的竞争的利益，他的这个消费者的权益，他的节目的多元化，还有他自己讲出来的公共利益，我觉得试点里面好像没有任何的一点他是符合的。可他做出来这样的结论，他推的一点就是说，哎，这个是系统业者，系统业者跟这个频道业者他的这个合意出来，我觉得这个这种一个情形呢，可以看到我们行政单位的完全的不作为，而且忽略现行法令规定的一个情况之下做出来的决定呢，我觉得这个是非常非常可悲的，对台湾人民来讲。对，而且现在是美国和民进党里应外合，是不是？因为刚刚我们等会要好好看一下这份的这个美国国务院的人权报告。对，那徐府刚刚是有话要说的。对对，因为我刚才讲说推给系统业者，但是根据上报哈，我们就特别讲上报，他讲的是说，哎，陈耀祥找了中嘉喝了两次咖啡，第二次咖啡他跟你讲明白了，府方的意思，对，就是哎。你系统业者，你回去你要自己担哦。你说这是我们自己商业的考量，说我们选择哪一家。但是我私下跟你喝咖啡，我跟你讲府方的意思。所以斌哥从头到尾陈耀祥就没有再跟你建议啊。我讲建议说建议给华视一个机会，就是好听而已，你要听进去啊。他那个不叫建议，那叫预告。嗯，因为呢，他要把中天撤掉那个时候，他就知道，因为有人要送案嘛。那当时外界传了好几家电视台都想都有意愿想要入主52频道嘛。所以他那天其实就在预告告诉你，你不要再痴心妄想了，我已经决定是谁了。那你们再啰嗦，那问题是当初还真的有白目，真的就送案了，以为是建议，真的在啰嗦。对，他以为真的陈耀祥讲的话跟他是真的是建议，他从来就没有在建议你啊。人家告诉你我已经决定就是这样，那你这个白目你还送来，那送来就被打枪啊。那他为什么会拖4个月这么久？理由会非常简单嘛。因为裁判就是他自己嘛，所以裁判他自己的话，反正你来，你不给我华视，除了给我华视取免谈，你来什么都一样，就这么简单呢、啊。我就是吃了秤砣铁了心，我要的就是华视，那你再送什么也一样。所以这一些业者一看，空在那边那么久，我钱一直不断在损失，那到最后没办法，因为他是官啊，对啊，民不与官斗啊，那你官已经决定要这样，我能有什么办法？只好好像现在找了15家来说，哎，大家共同推，说大家都需要华视，鬼扯，那不就你受益的？因为你已经要了华视嘛，你不要别的东西嘛，人家有什么办法？只好这样做了，不然怎么办？难道这个钱要继续亏下去吗？所以我真的觉得说这一场戏哦，已经是太明了。这件事情在我看来就跟王定宇事件一模一样。也就是我们明眼人都知道王定宇跟颜若芳在那间房间里到底发生什么事，大家心里头都很清楚。但是呢，就有一票人呢死都不会相信，就认为王定宇是清白，就认为颜若芳清白，就认为他们两个真的，王定宇只是为了8000块，为了省钱去住那个房子，一定会有这种人，我相信一定会有。就好像今天一定也会有人哇啦哇啦跟你讲说 ，NCC 评鉴都是专业判断 ，NCC 什么时候有过专业 ？NCC 哪里来专业？陈耀祥是什么了不起的专业？你看当初中天听证会的时候，那一票荒腔走板的人，哪一个有专业啊 ？NCC 从来没有专业 ，NCC 只有一个就是走狗 ，N 一头就充斥了一堆走狗，这些走狗就只是遂行狗主人的命令而已，就这么简单。所以呢，他们就这样干了。那你要不然你要怎样？那今天我觉得比较好玩的是什么？比较好玩的是刚委员提到了，美国这个人权报告也恰巧在这个时候出来，那你还特别点名你们旺旺集团，我真的觉得非常有趣啊。所以莱猪没有白吃了，对啊，这个是有帮助的。那实际上他为什么要这样？真的是为了蔡政府讲话吗 ？No， 不是，根本不是了。那是蔡英文不要往自己脸上贴金了。你想想看哦，正常来说，这是你们旺旺集团跟另外一个媒体之间的纠纷。你有看过美国政府介入两个媒体之间的纠纷吗？你有看过美国政府干过这种事情吗？他会具象判断，他会具象判断说哪一个媒体是对，哪一个媒体是错，他会这样子吗？不会啊，只有一种情况会牵涉到美国利益的时候。我想，因为现在美国正在跟中国大陆对干，那他正在拿新疆棉啊这些相关的事情，用人权的问题想办法要号召他的欧美盟国想要去围堵中国大陆。那在这种情况下，他要，因为新疆棉现在已经落入各说各话的局面，找不出证据来嘛。
因为大家中国大陆就说你来看啊，我让你来看啊，我就没有啊。那美国就说我不要去看，为什么？因为你不会给我看真的现象。大家就在那边各说各话的时候，这个时候他就故意拿你汪汪的例子出来，奇怪了，明明是汪汪告那个媒体，告那个记者，结果呢，你们后来撤告了，因为老实讲了，要告赢的可能性真的不高了。对，所以在这种情况下，他就拿这个东西来当理由，就说：“哎，你看，他是你们汪汪集团是受中国大陆渗透啊，什么乱七八糟的。”我就觉得美国你真的很厉害。假设你有这么有把握，汪汪集团是受中国大陆渗透，都是被中国大陆操控，那你还不赶快把资料提供给蔡英文，把汪汪这一票人全部抓起来，把我们在场这些人全部抓起来？那你为什么不这样做？那你指控又指控的这么明确，请问一下到底什么意思？其实很简单。他并不是跟你美国人跟旺旺集团没什么仇恨、嗯，他只是拿你们来做一个，哎，你看中国大陆的黑手又到处在伸、嗯，他到处在违反人权，所以这根本就是一个很好笑的事情。明明现在谁真正在违反人权，我们大家应该都看得很清楚了，其实就是蔡英文政府在违反人权。今天还有另外一个新闻，就是彭文正教授被起诉了，嗯嗯，对吧？这种事情，我老实讲，我觉得一个总统啊，你如果要。你要捍卫你的名誉干什么的时候，我觉得最基本我们的法律应该要修改一个东西，就是因为总统在任期间，他除非是现行犯是不能被抓的，那他的相关所有诉讼是暂停的。那为什么人家对你的是暂停，你可以去告人？嗯，这不是很奇怪吗？这么问，那你不是占有绝对的优势吗？这个对被你告的人公平吗？所以我觉得你在这个时候凸显出来干什么？现在我们台湾就是一个。政府完全专制化一个现象，越来越走向中央政府集权，然后呢，把所有权力集中在少数几个人身上。你看华视的东西就是一个非常明显的证据。刚刚还有人，我觉得徐副你们真是杞人忧天，什么100多个人呐、啊，然后扩张到300多个人，他哪有这种能力？第一个，那个钱又不是花他的，你帮他担什么心？花你们刚刚自己都讲了，花的都是我们的钱，花的啊、对、啊，花我的、啊，花的都是我们的钱，又不是花他的钱，啊、他干嘛担心？第二个。你看，我们的政府向来都带头违法。当年的派遣工是谁第一个干？我们政府自己第一个干、嗯。现在你用这种完全违法劳基法的方式去征一个，还资深还要有3年经验呢、欸？对，编译跟摄影居然是日薪计算，像水泥工或是临时工这样子派、欸。我老实讲好不好？你知道他在征谁吗？征谁？啊，征你们的员工啊！啊，不就这样吗？因为他吃准了你们现在中间因为没有办法维持这么大的业务量，所以只好缩编。那你们一定要释出一些人来。那这些人反正现在找不到工作，那我就你要不要工作？要就来，就跟现在那些快递一样啊。他一开始让这些快递那外送员吃甜头，现在开始紧缩啦，每个公里的里程数给你砍啊，然后外送数给你砍啊，你能怎么样？同样，他就吃定你们中间这些员工，可能未来会面临到没有工作的窘境。他也不想这个窘境就是他害的，然后他还用这种压榨劳工的方式，用日薪给你算。嗯，果然最软的一块，非常厉害、嗯。我跟你讲，他还要弄你们，还要弄你们2次，你知道，搞不好还有3次要继续弄你们。这就是这个政府恶心跟厉害的地方。所以今天他弄这个华视要干什么？他不在乎赚钱或赔钱。华视，老实讲。自从不是老三台时代之后，华视就一路亏钱到现在、嗯。对，以前在国防部的时候就亏，现在还是在一路在亏、嗯。那为什么？你知道我很久以前哦，很久以前我那时候还在《青年日报》的时候，20多年前，那个时候我们《青年日报》的社长曾经说过一句话，那时候我听了我快笑死。他说：“各位同仁，你们知不知道我们《青年日报》一个月亏50万？”我们到底听到是怎样要裁员还是要怎样要讲什么？然后不是你放心，我们亏得起，又不是我出钱，因为他是军方啊，他亏得起啊。你知道他当初就直截了当的跟我们这样讲。那现在同样也是一样，华视是国家的，是民进党的一个宣传机构，他亏得起啊，反正钱是我们出啊，又不是亏他的钱，所以这一切都慢慢的走向。我讲的比较不客气一点，就是一种专制化，甚至是共产党化。现在绿色共产党不是正在成型，是已经成型，正在逐渐扩张势力当中。立刻订阅中天电视，支持监督的力量在中天。中天新闻不会消失，只会更强大。